多少次，不要在我刷牙的时候再上厕所。哎呀，知道知道了，下次不会。穷讲究，你怎么和我的呀？嗯，你和我的，我怎么会啊？无尽笑着，景象亲切，人无可避免。而长夜的天依旧那么暖，风吹这是怎么了？从前初识这世间，万般留恋，看着天边死在眼前，也甘愿赴汤蹈火去走它一遍。你就少吃点，嘿嘿，张嘴张嘴啊啊啊啊，真乖。那阿姨想不想吃啊？猝不及防闯入你的笑颜，我怎难自拔，肉肉菜哦。为什么不帮我？因为你长得不是我的菜。我曾将青春翻涌，看来你是不是白内障了？我都怎么瞎了？浩辰，记住我们的约定，我会胜利。林阳，你真幼稚。于周周，你真可爱。林阳，你真笨。于周周，你真聪明。我们都是东西啊，我打小住的地方和这差不多，像你这种住高宅大院的不会懂这些。没人管的孩子有过一个就够。你为什么不来找我？后来为什么以后除了小姨偶尔抽空来见我？从小学到高中到上大学，我都是一个人。他们什么时候把我当过原家人？要不是因为这样，我娘病死的时候为什么不管？爷爷呢？八年是舍不得你，其实他心里乐意。这些东西我曾经都需要帮助，可是当他们送到的时候，我已经不需要。我认为赵王光那个王八蛋了，赵光那个王八蛋。那你回来干什么？去讨要啊！意思就是，蛋蛋连同我们的克斯菲，你回你家找你亲妈，我回我家找我亲爸，我们一个赛一个混蛋，都是白眼狼。为什么都不要我了？我只是觉得你丢脸。为什么每次被抛弃的都是我？不到七年，无论拥有多少，你也从地上的路灯变成了天上的星星。好了，没事儿。不哭了，袁正仙，你终于有朋友喽！你爱之名，你还愿意吗？你找到我。哎，小哥，怎么在后面？你可以走下去，可以触碰我，你也可以动我私心。只有和你在一起很开心。林若曦，以前我活得挺没意思的，直到遇见你才觉得这世间变得有趣了。